OMG， 贾冰也瘦了。你没看错，就是那个自带喜感的贾冰。端午假期，贾冰老婆一个不小心，直接把瘦身成功的贾冰曝光了。这下可好，贾冰减肥成功，瘦到脱相瞬间爆上热搜，网友们都炸锅了，直呼冰哥，你这是谁？差点没认出来。有人说他瘦了更显老。No， 冰哥说了，减肥是为了健康。更劲爆的是，瘦了之后竟然不打呼噜了。What？ 减肥还能治打呼？这是什么神仙操作？听说冰哥自创23+1减肥法，一天就吃1顿饭，这毅力也是没谁了。网友们已经开始喊话沈腾了，冰哥都瘦成这样了，腾哥你还坐得住吗？下一个是不是要炸的就是你了？不过话说回来，减肥虽好，可别过度哦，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想知道减肥还能治打呼的秘密，赶紧去看贾冰的最新消息吧。OMG， 藏海传这是要搞事情啊，谁敢信？剧中那个让人意难平的蒯夺，10年前竟然是个必死之局，网友们都炸锅了。皇帝听到蒯夺死讯是愧疚还是庆幸？这问题直戳心脏啊！还有人说伴君如伴虎，简直是字字泣血。蒯夺这角色也太虐了吧！拼死护送鬼玺，结果君王起了杀心，被迫辞官还被灭门，简直惨绝人寰。更可怕的是，他回家竟然是为了妻儿。网友直呼他低估了人性的恶，这剧情刀，太刀了。等等，谁说《藏海传》是虐剧的？男主有了女主是软肋，藏海有了女主是铠甲。这波分析直接笑喷，合着大家都在沉浸式推理剧本杀呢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帝王家果然最无情，一句你有你的横，简直是淬毒钢针。权力面前，昔日玩伴也逃不过猜忌和杀意。《藏海传》这段对峙戏，封神，必须封神！姐妹们，纸巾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哭着追剧。Hello， 姐妹们，谁还没看宋雨琦毕业歌会的绿光开场？直接原地爆炸好吗？热搜都被雨琦弟弟炸翻了。直播里被问到开场有没有压力，雨琦弟弟直接一句没有压力。这届的大女主发言，我爱了，有颜有实力，就是这么自信。红色战袍一穿，直接白到发光，全场就是她的统治区，网友都疯了，被这段 dance break 吊成翘嘴。翘嘴是什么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已经原地入坑。还有人说内娱有这样的舞台都可以吻上来，姐妹们冷静，矜持。但我也想吻。雨琦弟弟的舞台就是这么让人上头。不得不说，雨琦弟弟虽然年纪不大，但这气场，这台风，稳得一批。泡菜网友都木了，泡菜也没几个他这样的。咱就是说，雨琦弟弟多会来搞舞台吧。内娱的舞台，雨琦弟弟包了。这波绿光，你循环播放了吗？没看的赶紧去看，看完一起加入期待雨琦弟弟下一个舞台的队伍里。冲呀！内娱男星集体开挂，减肥效果堪比换头术。网友直呼老公大军强势来袭，这群哥哥们加起来怕不是减掉了半吨肉。任嘉伦瘦出腱子肉，古装现代装通通拿下，简直是行走的荷尔蒙发射器。还有大龄男星被点名批评，不减肥就别出来辣观众眼睛。黄晓明也惨遭网友无情调侃，看来内娱男星们是被逼急了，纷纷走上自律不归路。减肥神药2甲双胍，替尔博泰也被顶上热搜，想瘦的姐妹们可要谨慎尝试。这波减肥风潮，你最想 pick 哪位新晋老公 ？Hello， 姐妹们，内娱瓜田又双若灼开新花了。这次的主角是最近风头正劲的何秋氏，演唱会刚开完就被曝抄袭，而且还是全方位立体式抄袭。有网友扒出演唱会上何秋氏的造型，那叫一个致敬经典。汪苏泷、张浩、刘耀文、宋亚轩，内娱半壁江山的造型元素都被他借鉴了个遍，简直是 Ctrl 加 C、Ctrl 加 V 的节奏啊！更绝的是，连汪苏泷的手脉浮雕设计都没放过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一键复刻？
面对如潮的质疑，何秋氏工作室紧急发文道歉 ，but 这道歉声明槽点满满，一句第三方提供的方案直接把锅甩得干干净净，仿佛在说这事儿跟我没关系，都是外包惹的祸。网友们可不买账，纷纷表示避重就轻，手卖的抄袭怎么解释？这甩锅姿势也太标准了吧？还有人质疑直播美颜一掉也就那样啊，这也能开演唱会？不得不说，这次何秋氏是真的人红是非多，演唱会是开了，内娱也算是被他得罪了个遍。接下来就看何秋氏怎么收拾这个烂摊子，以及这个第三方到底是谁了。咱们持续吃瓜。OMG， 迪丽热巴也太宠粉了吧！听说为了看爱丽丝们，迪丽热巴粉丝昵称精心准备的无人机应援，竟然杀青后又特意返回剧组，这可不是一般的惊喜，是双向奔赴的爱啊！这场无人机应援可是历时1个月，克服了场地审批各种难题，最终用品牌联名和双城联动搞出来的，简直是用心到极致。看看网友们都激动成啥样了，追星最美好的样子不过如此，每一份真心都会被稳当当接住。这说的就是迪丽热巴和她的粉丝们。还有剧组工作人员爆料，热巴听到粉丝祝福都感动到泪目，这简直是偶像剧照进现实。生日当天，迪丽热巴随便一条生日动态，7分钟就狂揽10万赞，30分钟突破15万，这人气简直是涅槃重生般的存在。这样的神仙偶像，谁能不爱？